啊，夜晚的大苹果，纽约，纽约，永不眠的不夜城，怎么睡呢？灯光太多了。不过我想讲的是这些红色的，假如你靠近一点，它们长这样。这些红灯是必要的，名称叫飞行器警示灯。这些装置在高楼建筑顶端的角落，确保不会有飞机撞上去的风险。灯光从周围几公里外就看得到，对着经过的飞行器发出讯号，这里有建筑物，他们应该避开，拜托。灯光标准是由国际民航协会制定的，全球通用。现在他们要求所有高于地面45米以上的障碍物要标设警告灯，在机场附近甚至更低的建筑物也可能点灯。所以任何建筑物、高塔、高电压电塔和烟囱会有这些灯光，以求安全。灯的数量和光度取决于建筑物的长宽，还有建筑物的类型。建筑物也分类型，有些应该只有晚上才亮，有些日夜都亮。这些可能是红的或白的，只应该晚上点红灯的建筑物必须要在高度45米处点灯，更高的建筑也应该在105米和210米处点灯。必须日夜都点白灯的建筑物则是在105米、210米和315米处。世上第一栋摩天大楼是位于芝加哥的家庭保险大楼，建造于1885年，这是一栋使用新方法建造的特殊建物。建筑物以前是用石匠砌墙支撑的，所以不可能很高，因为会太重。家庭保险大楼有革命性的设计，让它比其他建筑物都高，它具有内钢骨支架，周围的墙面可以比平常的薄很多，整个结构也能更高。家庭保险大楼是10层楼的建筑，高度42米。现今它甚至不需要飞行器警示灯，因为它根本不被认为有多高。不过这一座建筑物开启了新的建筑时代，它一直屹立到1931年，才跟周遭其他建物一起拆除去建造更新的芝加哥依旧保有的菲尔德大楼。1931年家庭保险大楼拆除的那一年，帝国大厦完工，它有381米高，有如10栋家庭保险大楼叠在一起。这就是人类在短短46年间的建筑进展哦。帝国大厦成为世界最高楼，现在已经被超越很久了。不过呢，它是保有这个记录时间最久的，确切说是39年。在1970年，世贸大楼成为最高的，虽然只有高了36米。现在半世纪多之后，帝国大厦在最高建筑的名单上排行53，人类远远往上爬了。现在的现任世界冠军是位于阿联酋杜拜的哈利法塔，建筑物完工于2010年，高度828米，高度超过了2栋帝国大厦相叠哦。摩天大楼通常用玻璃打造的原因有许多。首先，玻璃可以压制成各种形状，所以摩天大楼不用再像以前只是无聊的高塔，大楼能够设计成绚丽的形状，而在世界各地也确实如此。第二，玻璃很薄，前家庭保险大楼时代的厚重墙壁不再有必要了，墙壁比较薄，楼地板比较大，提供更多内部空间，玻璃也很轻，让建筑可以造得很高。透明的玻璃减少建筑物内的电力照明需求，所以也很节能。还有呢，玻璃耐温又抗厚，最后看起来就是贵气、绚丽又新潮啊。各项相较之后，后者肯定看起来更有未来感、更前卫呢。摩天大楼起于美国，不过却在亚洲风行。现在这里有超过7500栋摩天大楼。摩天大楼现在是指150米以上的建筑，世上最高的10栋大楼有9栋在亚洲。摩天大楼最多的国家是中国，有超过3000栋。亚洲拥有全球最多人口，经济又正在起飞，所以长高刚好是把多数人塞进城市的完美解决方案。摩天大楼第二多的大陆是北美洲，有超过1000栋，光是纽约的摩天大楼就超越全欧洲的加总了。
那我的下个问题来咯，为何欧洲不盖摩天大楼呢？那边只有250栋，而且其中半数位于三个城市，俄罗斯的莫斯科、土耳其的伊斯坦堡和英国的伦敦。而且让我们回到一开始，也就是摩天大楼历史起点的19世纪末期，前几栋摩天大楼都盖在美国。作为一个独立的国家，美国当时的年纪只有1个世纪，他们从头打造都市，可用的土地很多，人们可以在这里盖盖，那里盖盖。在当时呢，欧洲已经成长好一段时间了。巴黎的历史可以回溯到西元前259年，这年纪不是一个世纪，是20个世纪哦。德国科隆建立于西元前38年，意大利的首都罗马可回溯到西元前753年，所以当时年纪是26个世纪。在19世纪末期，欧洲已经差不多盖好了，没有多少额外的建筑空间，也没有人想要拆掉竞技场来盖炫目的新大楼啊。这是历史，欧洲喜欢保留历史，没有要改变的实际理由。推动亚洲与美洲摩天大楼的力量是城市人口增加，尤其是市中心的快速都市化发展。随着人们从郊区搬入城市，他们需要更多楼地板面积才能够在有限的区域安顿更多的人。在欧洲，即使人口增长与城市迁徙，每个人都还是有足够的空间。欧洲人非常保护他们的城市天际线，有一个有趣的布鲁塞尔话故事把我们带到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1960年代没有分区的法规，布鲁塞尔有些建筑物被拆掉，要腾空间出来给新的建筑物发展商业区，不受控的建设开始了，新潮的建筑物随机出现在布鲁塞尔各地，这些不具备文化或历史价值，跟城里的建筑也一点都不搭，打乱了城市的画面。许多建筑师与民众抗议后，导入新法规，限制拆毁具有历史重要性的建筑，并控制建设工程。其他的欧洲国家以比利时为引荐，欧洲各地的民众依旧不喜欢现代建筑。许多城市采纳分区规范，而且在欧洲打造绚丽的柏林摩天大楼并不容易。不过呢，具有大型金融中心的城市，例如伦敦、莫斯科、法兰克福或伊斯坦堡，需要商用空间，所以某些城市在历史市中心之外建造摩天大楼，构成另外的摩天大楼区。然后还有罗马，他们完全拒绝任何摩天大楼，声明永远不会有高楼。其他意大利都市也跟随其脚步，愿意保留历史形象。不过不止如此，这不只是群众与文化保存，在欧洲打造摩天大楼并不像在北美洲那么容易，这是有工程上的原因的。比方说，德国的首都柏林建造在80米深的泥地上，这样是20层建筑的高度，少了稳固的土地，高楼无法安全地立于表面。有玩过叠叠乐吗？对，有点像，只不过是在现实人生里，打造很高的东西需要许多打地基的工作。此外，这也有可能有风险，这是除了企图保存历史之外，另一个缺乏摩天大楼的理由。现在呢，我们来玩，我给你看几个城市的天际线，你的任务是猜出那个城市哦，开始吧。这是第一个，很简单，你怎么说呢？这当然是纽约。那这个呢？这是中国香港。这是世界上摩天大楼数量最多的城市，有517栋，是整个欧洲的2倍多呢。好，我们继续咯，这是什么城市呢？这是杜拜，阿拉伯联合大公国。顺带一提，这是这座城市在1990年的模样，在他们发现石油之前。对，这是同一个城市，没错，这只是30年的差距，你认得出这个吗？这是芝加哥，走跳之城。下一个呢？德国法兰克福。好，再几个你可以的哦。那是土耳其伊斯坦堡。而最后一个简单一点，我肯定你认得出来，对，是澳洲的墨尔本。 Good day mate。